做完什么好呢？最近播出新一集《体中美珠》，现在最新的 MC 妆容登场，还点上和爱芙成员张元英一样的痣，并说到因为制作组说要画 MC 世代的妆来，所以我画了张元英的妆。不过下一秒立刻被哥哥们群嘲，又在询问美珠在眼睛下面点的痣，那是吃炸酱面喷到的吗？朱宇仔更补枪，这是 Paper Towns 的张元哥吧？再度让大家笑翻。不过由于美珠眼睛下方被车门撞到，所以有伤口留在血，不忘关心他，又嘲笑关心的，不愧是超会相爱相杀的兄妹啊！